大家好，我是美联美不癫，今天为大家介绍日龙湾低座十六座的一个一房复式连天台的单位。这个单位实用面积624尺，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即刻去看看这个单位。由屋内的大门一入嚟，我哋就可以见到一楼是一个客饭厅，客饭厅的布局非常分明，而且非常宽敞。景观方面，我哋就可以望翻成个白石角，成个日龙湾独有的人工河。我哋行楼梯上到嚟二楼，我哋可以见到一个特大嘅睡房。呢间睡房除咗摆到张双人床之外，仲可以摆到一组特大嘅订制衣柜。呢间睡房摆咗咁多嘢之后，其实空间系非常充裕，感觉亦都非常舒适。浴室就用咗浴缸嘅设计，保养非常新净。之后到天台部分啦，天台大概194尺，可以由屋内嘅内置楼梯行上嚟，水电亦都配备，可以做唔同嘅活动，例如烧嘢食或者种植都完全冇问题嘅。咁今日嘅介绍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对正话介绍嘅单位有兴趣，又或者想了解其他白石角更多唔同嘅单位，都可以联络我。我系美联物业不癫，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